最近几天，全国又迎来了新冠病毒的高峰期。此时，不管你是小阳人，还是阳康过，还是阳过，我身边大多数都是有阳转阴，但是咳得厉害，没热没夜的咳，实在是苦不堪言。这种情况，我们平时要多吃一些止咳化痰的食材，也可以平时喝一些清痰饮，减少痰液的滋生。今天就用柠檬、雪梨、苹果分享一款可以止咳化痰的食疗方。准备一个秋梨，我们这边是叫秋梨，现在大量上市，1.5块一斤，非常划算。买回来洗干净之后，去掉梨的中间，然后切成薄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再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也是清洗干净，切成薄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再准备一个柠檬，去掉头去掉尾，把柠檬切成片，切好的柠檬去掉柠檬籽，因为柠檬籽会发苦。接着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全程大火煮10分钟就可以。煮好之后打开盖子，再加入1勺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就可以出锅啦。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、孕妇都可以喝，开胃还可以止咳化痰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感谢您的观看。